姐想请问一下，就是说我们耳朵耳根与后面放珠，就是把耳根放珠在我们听得到的那个声音里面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如果说有很多很多声音，到最后就有一个声音，就是轰轰的声音。可是呢，这中间呢，还是有一些个别的声音啊，那是不是跟刘讲师在课堂说的那个半个道理是一样的？或许想问这一点。好，请坐。我们呢，这个之前啊，哦，这个有讲到那个哦耳根圆通，因为当时啊，这个各位都是反应哦听不懂啊，啊，所以听不懂，我们那个时候就没有详细说了，哎，就把它割下来说，往后有机缘的话哦，我们再来讲。那各位可能也是哦有听到，或者在北部讲的一些录音带。哦，那个录音带里面就会有交代怎么做了。那我们哦，这个做耳根圆通啊，最主要哦，要先分哦，第一个哦是听，第二个是闻，第三个是闻线。那第一个听哦，那个是耳朵的功能，那个不要。第二个闻啊，就是我们听到声音又加入我们的心意识，那个也不要。第三个是稳性，稳性哦，就是佛性，不生不灭的。那我们哦修耳根圆通的时候啊，就是要用第三个稳性。哦，第二个稳啊，我们是最容易误用。哦，那个啊不要，你一听到以后加入你的心意识啊，那种给走的啦，白走的，白讲不好，所以一定要用第三个稳性。那稳性哦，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。那不生不灭的佛性哦，哎，我们就是要了解啊。最重要的就是了了不灭。你听到什么哦，了了不灭。可是哦，不要追它，不要被它影响。啊，你怎样？哦，这个十方都有声音呐、啊，你十方都了了不灭，啊，你得好。哎呀、啊，所以哦，就保持这一种状态，哦，然后耳朵会发生什么变化，也不要管它了。你要去管你耳朵发生什么变化哦，那个已经啊，心力是作用，啊，你心力是作用哦，做不成耳根圆通。哎呀、啊，所以哦，我们要了解用稳性，稳性啊，唯一没有心力是的、啊，这样懂意思了吗？懂不懂？各位要做耳根圆通的时候啊，也是要用第三个稳性。就像或许说哈、哦，我们眼睛是见性嘛，那见性哦，我们去分别这些碎这些脉，那已经落入心意识了。那能够了了分明，了了分明不分别哦，一起碎一起脉，你能够哦，真清楚怎样？那个叫一见性是一，还能怎样不？哦，没有进入啊，千差万别，没有，只有一单独的一，所以哦，这个呢，满眼本灰生，满耳啊本灰生，闻思常触目，观音赛耳根。我们眼睛所看的就是闻思菩萨，就是哦智慧第一，而、哦、我们一看出来都是用智慧，哦，所以看出来的了了分明，那个智慧第一。然后耳朵一听到声音稳现，寻声救苦，那个也是慈悲心，哦，那个啊是我们佛性，稳性也只有一，这样懂吗？